最近呢，常常有人问我说，我的二手键盘究竟是在何处购买的？大部分的二手键盘都是在 FB 的二手社团购买的，因为现在呢 ，FB 基本上都是老人在用的 ，FB 基本上是实名制，并且拥有相当大的人群用户。像是有些键盘呢，我觉得相当不错，但是我并不是特别喜欢，或是有些键盘 CP 值并不是太高，像这种情况呢，我就会比较倾向去购买二手。所以今天这部影片呢，我们就来开箱介绍这把我在二手社团最新购买的键盘，来自于瓦尔基里的 VK99。好，话不多说，让我们来进入今天的主题吧。嗨，各位好，我是就是爱挖宝捡便宜的Joe，欢迎大家收看今天这部影片。现在拿到手上呢，就是瓦尔基里的 VK99。瓦尔基里这品牌呢，其实它过去是做电脑周边以及水冷的。从去年开始呢，他们陆陆续续推出 VK87以及现在第二把 VK99。他们家每把键盘都是有搭配各自的主题 IP 人物设计，然后这键帽跟轴体都是绑定的。然后这个主题是洛基，看起来这角色呢，就像有点带火属性的日本女剑士，给我的感觉就有点像是福音战士的2号机明日香的那个主题。首先呢，让我们来过这把键盘的配置。这把 VK99呢是一把3模 RGB 热插拔带音量旋钮以及小萤幕的99键的键盘。它的配列呢是最近比较流行的类98配列，它的数字里呢是这种2U 的长度，比之前98配列多了一排功能区，所以提供了额外空间可以放旋钮以及小萤幕。这个萤幕的外框以及旋钮都是金属的材质，键盘的背面呢有着金属的装饰板，它表面处理呢摸起来非常丝滑，连接孔、模式切换以及2.4G 接收器的收纳仓也是在背部。然后呢，这键盘底部是这个小姐姐的人物立绘，这个防滑脚垫以及这个两段式脚撑，手感跟稳定度都还不错。然后最后呢，就是来介绍这把键盘最抢眼的地方，就是它的键帽了。这个有搭配主题 IP 设计的键帽，是一个原厂高 PVT 全5面热升华，是一个细磨砂的质感，做工跟品质都相当不错。每个按键都有自己的设计，然后我觉得空白键真的非常好看。在这键盘主要打字器以及数字键区，都有这位洛基小姐姐的人物形象。说实在，这把键盘设计元素真的是有点多，好不好看呢？其实真的见仁见智。不过呢，整体的设计感都是蛮一致的，搭配是相当多样好看的 RGB 效果，呈现出来的呢就是男生都非常喜欢的那种浓浓的机甲风。然后呢，洛基主题的键盘搭配的轴体是这个安娜轴，是瓦尔基里他们定制的提前大段落轴。所以首先呢，让我们来听听看这把键盘打击，来感受一下它的手感吧。好，听完这把键盘打字音，我不得不说，这把键盘素质真的相当不错，键帽跟轴体都有一定的水准，加上本身是 Gasket 的结构，虽然说是属于比较硬的 Gasket， 不过呢也刚好比较适合那些打游戏的人群。然后打字声音呢非常集中，没有空腔音，想必内部填充呢应该也是填好填满的。整个键盘用一句话来概括的话，就是有着现代卷王键盘的配置，搭配自己独特设计，特别是这套键帽 PVT 全5面热升华，这个本身成本绝对不低，不是现在一般的塑胶卷王键盘可以比得上的。有着金属的旋钮、面板以及背板，搭配这键盘上本身的线条设计，然后侧面呢可以看到这把键盘是那种类似天包地的结构，并且做了几何形状的切割，然后放下这个侧边的 RGB 灯条。这把键盘我最喜欢的地方就是来自于它背部的金属装饰板，阳极氧化的质感跟观感真的非常好，使这把键盘的外形呢完全跳脱出那些卷王键盘公模的设计。想必瓦尔基里在这把键盘的外观真的下了十足的功夫，呈现出来的效果我个人觉得是相当的优秀的。不过再来呢，就让我来说说这把键盘的缺点。首先呢，比较大的问题就是这把键盘有漏轴的现象，不开灯的时候呢，其实你可以清楚看到定位板跟轴体。不过呢，如果你开灯搭配下灯位的 RGB， 配上这种悬浮设计，我觉得其实也还蛮协调的。所以我觉得呢，这种悬浮式结构在这把键盘上漏轴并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再来呢，就这个旋钮跟萤幕，这旋钮质感虽然不错，但是使用起来有点晃。小萤幕呢真的是有点小，并且呢，如果你在正常使用情境的话，这个萤幕的可视角度真的是有点可怜，基本上侧面看是完全看不到内容的。不过呢，这个萤幕问题基本上也是所有厂家的问题，毕竟在这价位能提供给你的萤幕品质也绝对不会太好。对我来说呢，它实用性几乎是没有的。不过对我来说呢，就更像是取代那个名牌的一个装饰件，去点缀整个键盘设计，我个人觉得也是相当不错。不过就真的很难用就是了。然后最后呢，就是这把键盘最为人所诟病的地方，就是它的轴体。它的手感真的有点太硬，不是这个轴品质的问题，就只是让我在使用空白键的时候呢，它段落感常常会让我连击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好，所以看完这把键盘外部之后呢，就让我们来对这把键盘进行拆解，让我们从外到里来解剖这把键盘吧。开始。
好，取下装饰板就可以用这个撬棒分离上下盖。基本上呢，这是非常常见的上盖，不过它多了额外自己的设计，有这独特的线条，还有这荧光的元件，以及这塑胶装饰板，上面写着 Beautiful is justice, technology is freedom， 有点不知所云。不过呢，搭配这个饰板呢，真是非常好看。这个背板呢，做工质感都相当优秀，这个阳极氧化摸起来非常舒服。接下来看底壳的部分，它电池呢是2颗4000毫安培的锂电池，即使搭配这个 RGB 荧幕以及这个侧灯带，我觉得也是非常够用。然后荧幕旋钮模块呢也单独固定在底板上。接下来是我们 PC 定位板，是有横向开槽的，这种板簧的细胶 Gasky 可以得到非常好的消音减震效果。是这个轴体的品质外观真的非常不错，非常符合这键盘的主题设计。只是我觉得它的段落手感有点太硬，待会花点时间把它润滑一下看看好了。并且我要夸奖一下，就是他们家的大件完全没有一点杂音 ，Tier 1的水准。然后内栏呢就是这个类 Poron 的夹心棉，白色的 XP 轴下垫，在卫星轴处有开孔，然后也是这个标配的 PET 声优垫。这个类 Poron 的轴座棉软弹跟压缩性其实不是太好，所以导致这个键盘的手感偏硬一点。底部开模的细胶，虽然说是有下切刀法呢，不过该填地方都有填。整体上这把键盘听起来是完全没有空腔音的。然后最后呢，就是我们单键开槽的 PCB 下灯会轴座热插拔，并且上面还贴心印有这个按键的符号，可以在装键帽的时候可以更加的方便。这样看下来，从外部到内在，堆料内在填充都是非常满的，可以说在这价位这个配置呢，绝对是物超所值的。所以这把键盘其实没有什么好改造的，我唯一要做的是呢，就是把这轴体润滑一下，希望它的手感可以不要那么的僵硬。所以最后呢，就让我们把它装回去吧。好，润完轴之后呢，这键盘声音变得更加沉稳。这样来讲，这种提前大段落轴声音会比较大。上半身这里有点吵，所以我把它润一下，现在声音变得比较闷，比较好听。好，所以最后呢，让我们来聊聊这把键盘，来自于瓦尔基里的 VK99。其实这把键盘给我的感觉真的非常像之前的 VGN V98 Pro， 不一样的是它多了它自己的外观设计，从背面的 UV 印刷图案到键帽，甚至装饰板、荧幕跟旋钮，这整个配色都是有配在一起的。它画风呢其实还可以，只是小姐姐真的不是我的菜。所以总结来说呢，这把键盘可以说是好看而且好用的类988配列的键盘，荧幕跟旋钮搭配我觉得非常的协调，功能确实非常共用。虽然说它有点漏轴，但是搭配这种悬浮配 RGB 的话，观感上我觉得蛮好看的。虽然说整体的塑胶外壳质感是普通的，但是这个阳极氧化点就会让你忽略到其他的细节部分。所以这把键盘在这个价位，其实我也是蛮推荐的。然后这个 VK99 呢，在最新的版本吕布跟赵云上，他们图案呢跟设计也有些许的改变，并且他们改善漏轴的情况。最重要的是，他们新版的键盘搭载的是 TTC 的轴体，所以让这键盘变得更有性价比。如果你受过现在键盘卷完外观的一致性，这把键盘绝对可以带给你耳目一新的感受。最后呢，也让我说说我这次入手这把键盘的心得。当初一开始我没有买它，就是因为它价格稍贵了一点。直到这次二手呢，大概有75折的价格入手，1500块左右的价格获得这样键盘，我个人觉得真的是非常惊喜。这就是为什么我常常购买二手键盘的原因，因为入坑机械键盘之后，常常就会买很多键盘，然后其实都用不到。借由二手交易平台的互相交流，以低于原价价格获得相当不错的使用体验。用过一阵之后，也可以把它卖掉，可以让那些闲置的键盘有更多被人家使用的机会。所以说，如果你预算有限又怕踩雷的话，我觉得你可以试试看这种二手交易平台，因为有一句英文谚语是这样说的 ：One man's trash is another one's treasure。也许别人不喜欢键盘，你刚好会非常的爱，也不一定。所以这次购买体验真的非常好。虽然这键盘不是我喜欢的风格，这配列真的太大了，不适合我。数字键基本上我也用不到。以上就是这部影片所有的内容了。我是就是爱买卖键盘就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